完了。尿这儿，尿这儿一辆车插进来了。谁呀？小丽姐。我。来告诉了，那怎么擦？怎么擦？他笑了。谁尿了？刚刚不是这样的，你刚刚是蹲下去，然后擦了擦又捡起来的。擦擦。你擦他手，你说擦手了，他手对了。对。很配合的。裤子湿了吗？裤子湿吧？湿。往上裤子，刚才蹲下尿。哎呦，哥哥咳嗽了是。给哥哥让这擦擦。给哥哥擦擦，哥哥咳嗽了。哎，那真好，给哥哥喝喝。啊，叫哥哥喝喝冲冲啊！哎，小弟弟，你往下。从哪儿吧？不知道。你后边绊到他，后边绊到他。把那西瓜搬过来，哥哥吃吧。哦，叫哥哥吃西瓜。你搬得动，把那狗狗吃。你搬呀！我抱不动啊。你抱起来，你搬起来呀！搬呀！搬不动吧？你太弱了。你要变强大，把西瓜搬起来之后再给哥哥吃。他真使劲儿。压到手了。从这里看，我觉得感觉好小啊，一点儿。给你打的我娘哎！哟，撒开了吧？他很聪明，他知道砸开之后分块儿，一颗一块儿呢。这不是球盒。我最爱的西瓜。哎呀，以后。太小了。如果西瓜他和你打一架，你们两个谁能赢谁呢？我觉得是他赢。是谁赢的？我觉得西瓜会赢，小枝叶会输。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西瓜比小枝叶要重。干了。往里寻思的。你想不过来那个脑子吧？你到时候帮谁呀？帮西瓜还是帮小叶？小叶。帮小叶。那你为什么不帮西瓜？帮着小叶，你们两个一起吃西瓜，是不是啊？好，哟，谁？手疼了？把手打疼了。哦，西瓜的事啊，打他。越打手越疼是吧？那等着啊。喊谁帮忙去？喊谁帮忙？你叫人帮忙。